看那个影片，然后我又有点疑惑。而且炮锤啊，这些是属于应用权，应用权它已经是讲用了，它不是那种基础的东西了啊。所以你看这个权里面有很多，比方讲我们这个下来，它是它是这样，你看它是偏的，它也不是侧的，也不是正的，它是什么力量？它是下来，它是这个力，你看它是这个力，它是这个力出去的，对，所以它是求什么？应用的时候它就是求用了，用是什么？用就是距离跟力量，它就是距离跟力量啊。你看这有很多，我们这也是什么？这也是偏的，是不是？这也是偏的。偏的就是什么？偏的就是求距离跟力量，正跟侧，正到侧，最大力在哪边？在中间嘛，是不是这样子？我从这个要转成这边也没有大力，这边结束了嘛，所以最大力在哪？最大力在这边。在这边，听不懂？所以练架子的时候，练规矩的时候，都是讲什么？都是讲正或者侧。可是，在应用的时候，常常是偏。听不懂？所以拳里面，你看那个。讲规矩的，我们练马步啊，练弓步啊，它全都是正，不是正就是侧，是不是这样子？用就不行了。正跟侧是什么？正跟侧是两个界嘛，是两个界。你先要有这两个界，有这两个界啊，这边的界限在这边，这边的界限在这边，力量在走的时候，啪到这边。或者到这边，是不是这样子？所以这是他们的最大范围。假设啊，你有了这个以后了，你才会有这个，这个，听不懂啊？所以在应用的拳里面不能跟，所以他为什么要有母的东西一定是正的，母的东西一定是正的啊。然后从静的东西绝对是正的，你练桩啊，你练什么，绝对是正的。到动，到比方讲巴掌拳是八拇掌的动态，它里面绝大部分也都是正的。然后到炮锤是用的，用的时候它就不能正了，听不懂？这个就是用的规矩跟基础的那个规矩的要领就不一样了，晓得吗？这我以前讲过嘛，小孩子在学规矩的时候。站就是站，坐就是坐，都是正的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规矩的规矩是什么？规矩是方正，可是你到长大，你到出社会了，你工作了，你还到处都是方正，它不是完蛋了吗？那方正变成死板了嘛？所以到用的时候就要把方正找出里面的什么，这圆来，把方正变成圆了。这个就是用，讲不懂啊？所以这套拳里面，你们刚练的人会有很多抓不住那个方向，就是他既不是正也不是侧啊，他是在偏的位置上面，啊，这样不懂
八公拳就是正。八公拳是用的。你看八公拳里面的那个怪姿势很多啊。八公拳全都是用，全都是用的，是不是？啊，你看那个正公拳，正公拳那个东西打出去，这个是它没有什么政策了，它变成一个这样的东西了。你说它是正是侧，没有了，晓得吗？变化就没有了，变化的时候这些东西通通没有了。可是它又在什么？在这些的范围内，就是无规矩不足以成方圆嘛，是不是？你到圆的时候，圆还是在哪边？圆还是在方之内嘛，或者方还是在圆之内嘛，是不是这样子？所以圆不离开方啊，方不离开圆。哎，你如果没有方，你那个圆是乱的，你那个圆是这边凹了，那边凸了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哎，你没有圆，你这个方没办法动啊。啊。好，来，天比较凉，慢慢踢腿吧。好，我们来练练这个夜行步哈。今天要加一个，就是我们所谓的轻功哈。我们所谓的轻功啊，它有两种表现，一个是什么？一个是高，一个是远。跟运动里面一样，它有跳高，它有跳远。啊，那你们都知道嘛，在运动里面，跳高的选手他跳远并不一定强，跳远的选手去跳高并不一定强，是不是？啊，因为他的方法跟使用身体的方式啊都不一样。可是在武术里面，这两个东西必须要兼顾。我们开始练的这个，它是高，它的力量是高。我说用膝盖带嘛，啊，用膝盖带。那如果要远呢？当我们往上的时候，这个膝盖的方向是往上的；如果要远的话呢，膝盖的方向要往前的。所以，当要远的时候，它是什么？它是这个，啊，就是当我们要远的，它是这个。所以完全在这个的方向，高的是这个，啊，远的是这个，啊，这个，所以膝盖就不要提那么高了。可是膝盖在哪边？膝盖往这边，啊，出去。后面的脚呢？后面脚跟，听不懂？好，你们试试看，不要快，慢慢的去找那个方向感。先高，去的时候高，回来远，走，慢慢的，有点体会吗？啊？有点体会吗？用膝盖来带。啊，你再试试看，不要急，觉得喘就稍微停一下子，压着，压到肾。好，来慢慢的，先高，不要用脚跳，